再来关心的是台股今天气势高涨，早盘是攻上了9400点大关，再创了6年半来的新高点。LED 的族群是特别的亮眼，主要原因是金电并的这个灿元激励的相关的 LED 的公司，这个部分的话太阳能的个股也出现一个连升反弹的一个局面，整个来看的话短期之间在外资持续买超，整个量能没有失控的情况之下，指数还有往上的空间。LED 大厂金电昨天宣布并购灿元，溢价达17.6%，激励了两家公司，今天股价双双大涨。灿元开盘涨停锁死，一股难求。但是呢，元大集团创办人马志林夫妇官司定谳，即将入狱服刑，也让元大金股价走跌。